这里是悠悠解密探索频道，关注我，解锁无限未知。一辆真正物有所值的车需要4样东西：耐用性、安静性、洁净度和快速操控。那么，有没有一款车能兼顾这些又不太贵呢？目前最被提及的名字是特斯拉 Model 2，预计2026年亮相。谢谢。特斯拉如何提升耐用性，减少车内常见的小问题？Model 2如何降低高速噪音，让你能安静清晰地交谈？经过多年使用，内饰如何保持清新如新？开车时需要调节温度或除雾时，Model 2如何让你快速操作，不用翻找复杂菜单？详细答案就在下面。如果你喜欢有数据支撑的实用分析，一定要点赞，帮我们达到新的订阅里程碑。别忘了打开通知铃声，这样不会错过下一集。零件越多，问题越多。特斯拉 Model 2会去掉什么，帮你远离修理厂？Model 2的重点很简单，去掉那些最容易坏的零件，通过减少车内小型活动零件和易损连接件数量，特斯拉能打造一款坚固且维护少的经济实用车。当车内约 30% 到 40% 的机构被精简，小故障率在前3年可降低约1/4。这正是买家对 Model 2的期待，稳定且少维修。空调出风口往往是首个问题源。Model 2用线性狭缝出风口代替传统旋转叶片组。狭缝后隐藏的挡板引导气流，小滑块带固定指点，精准调节风向。这样将枢轴关节从6到8个减少到2-3个。减少磨损，使用多年后噪音更少。你可以在展厅试验风扇调中档，变换风向，听听声音变化。如果气流均匀且噪音几乎无变化，说明设计稳固。轻轻晃动出风口附近的仪表板边缘，5秒内车内噪音不应超过3分贝，证明结构足够坚固。按钮和开关也会随着时间松动。特斯拉 Model 2用密封金属顶帽按钮或磁性霍尔开关解决这个问题。每个按钮寿命约50万到100万次，是普通塑料开关的5到10倍。快速按任意按钮10次，如果依然稳固，侧向晃动不超过 0.2 毫米，这就是你能感受到的工程品质。扶手和中央盖板是另一个薄弱点。大多数经济车的塑料铰链和锁扣用1-2年就会滋滋作响。特斯拉 Model 2则用短钢销和粘垫吸收接触点的小幅运动，而不是放大这些动作。简单的盖板开合20次敲击测试应显示声音稳定。间隙变化不超过 0.5 毫米，用约50到70牛顿的适中力按扶手边缘。若无异响，说明做工质量过硬。充电口也会因使用而磨损。Model 2的 USB-C 接口可能采用钢制卡扣和加固副框架。设计寿命约1万次插拔，你可以反复插拔并轻轻晃动线缆。若中控台内无松动或异响，说明特斯拉方案有效。隐藏于表面下的线缆导向装置防止线材撞击塑料是另一个细节但有效的改进。中央盖板铰链也承受热量和机械应力。特斯拉偏置钢铰链设计，每次关闭时都将盖板紧密拉入定位。即使经历数千次开合，锁扣仍能保持半毫米以内的对齐。从10厘米高度自由落下盖板20次不反弹，是坚固结构的直观表现，也体现了良好的阻尼效果。所有这些细节改进只有一个目的：零件更少，问题更少。
在许多大众市场车型中，车内及辅助电器故障占前2年维修的 20%到 30%。如果特斯拉能消除1/3的薄弱环节，平均车主每年可减少 0.3 到 0.5 次非计划维修。考虑到每次维修可能花费100到200美元的时间和费用， Model 2在早期使用阶段每年可节省约150到300美元。这就是 Model 2的升级，你认为它能最大程度减少维护吗？答案是车内活动零件更少，按钮的寿命是普通的10倍，线性出风口长期使用也不会卡住，钢制铰链和扶手始终保持安静。留言说说你的选择，特斯拉 Model 2将用什么材料来保证10年耐用？在特斯拉 Model 2中，内饰材料乍一看可能并不起眼，但正是这些细微之处决定了车辆在8到10年后是否依然干净、耐褪色和耐用。当特斯拉 Model 2在塑料和人造皮革表面使用防粘聚合物涂层时，汗渍和油渍的附着会大大减少。在普通经济型汽车上使用廉价 PVC 材料，咖啡渍5到10秒就能渗透表面，而聚合物涂层能多抵抗 20% 到 30% 的时间。用湿布轻松一擦就能干净，不留痕迹。特斯拉 Model 2的磨砂质感表面是另一项隐藏升级。很多经济型车用的是亮面，指甲印和小划痕很明显。Model 2的深哑光质感能更好地散射光线，隐藏划痕。这非常实用，因为在使用5到7年后，正是这些细小划痕让内饰看起来又旧又廉价。Model 2从材料层面解决了这个问题，让细微划痕几乎看不见。Model 2的车门饰板同样值得关注，这里每天都直接暴晒，是经济型车最容易褪色的地方。特斯拉通过持续高强度紫外线照射测试饰板材料，几周就模拟了多年的阳光暴晒。用优质材料测试后，颜色变化几乎用肉眼看不出来。没有防紫外线添加剂的材料，3到5年就会明显变色发白。Model 2计划采用高端车型的用料，确保饰板颜色持久。至于座椅和扶手， Model 2可能会用新一代聚碳酸酯涂层 PU 皮革，配 5%至8% 的弹性织物底衬。特斯拉进行了数万次的压缩和耐磨测试，模拟日常上下车时的动作。在高温潮湿环境下，聚碳酸酯涂层材料更能保持形状和表面，比老式聚酯或 PVC 皮革替代品耐用1到2倍。这很重要，因为大多数45岁以上用户不会像汽车美容爱好者那样保养座椅表面。如果 Model 2通过这些材料测试，用户会看到实际效果的差别。内饰能抵抗阳光褪色，不易留下饮料污渍。表面划痕更少，也不会随着时间推移出现剥落。这些优点无需专业知识，只要用过就能体会。Model 2的目标是让车内真正适合日常使用，而不是只在广告里好看。这种材料理念能让内饰价值保持8到10年，而不是只有头3年。Model 2怎么让车厢比老汽油车更安静？ Model 2的答案就在那些你不注意却影响听觉的内饰细节里。当时速55到65英里时，主要噪音来源已不是发动机，而是车门和 A 柱周围的风噪以及轮胎与路面的撞击声。如果 Model 2能正确处理好3个地方，就是门密封条接触点、前轮附近地毯、轮拱和压缩机舱面板，
高速行驶时，250到1000赫兹范围内的车厢噪音可降低约2到3分贝。虽然3分贝听起来不多，但体感噪音能减少 20% 左右，足以让45岁以上司机连续开40到60分钟后感觉没那么累。加上隔音挡风玻璃，风噪频段总降噪可达4到5分贝。和老汽油轿车相比有明显区别。门密封条是第一道防线。在特斯拉 Model 2上，只需加厚密封条并加紧窗框结合处的加紧力，就能大幅减少风噪。最有效的部位通常是耳朵高度的那一段。当压力均匀且密封条有双道凸起时，气流就进不来了。展厅里一个实用测试方法是纸张测试，把指甲在门缝关上门，然后拉出来。如果在窗框顶部拉不动，说明密封力不错。老汽油车的密封条较薄，纸一般很容易拉出来，这就是风噪随时间加剧的原因。前轮拱会带来路噪和碎石声。特斯拉 Model 2没有发动机噪音掩盖，所以制造商必须处理这些基础噪音。一种经济有效的办法是用更密实的脚垫和压缩纤维轮拱衬垫来代替硬塑料。在前轮加装1到 1.5 公斤材料，可以在粗糙沥青路面上降300到800赫兹的噪音，降低1到2分贝。与许多采用硬塑料衬垫的经济型汽车相比，小石子敲击挡泥板的噪音会明显减少。你可以在同一路段试驾 Model 2时，用手机分贝仪快速验证这一点。如果60英里每小时时的读数比你的老燃油车低2到3分贝，你的耳朵会立刻感受到车内更安静。电动车的 PIC 压缩机舱会产生轻微震动和高频噪音。特斯拉车型也是如此。Model 2可能采用带泡沫衬里的密封盖和合理设计的通风道来防止噪音泄漏。这个低成本的小细节很有效，因为压缩机在城市低速行驶时通常很安静。只要盖子合好，低频嗡嗡声就会变得不明显。随着时间推移，这种好处会更明显，因为老化的压缩机噪音会变大。而良好的隔音可以持续保持低噪音，无需特别维护。隔音挡风玻璃是可选配置，但如果配备 Model 2，在高速时明显更安静。带内层薄膜的夹层玻璃还能在高频段再降低1到2分贝的风噪。与老款燃油车的单层玻璃相比，在遇到大车或侧风时，差别尤为明显。实际上，如果你能在 Model 2以65英里每小时通话时，仅比静音高2档音量就能听清，那就说明挡风玻璃和密封条效果很好。为什么这些小细节长期来看很重要？5到10年后，大多数内饰部件可能都还完好，但风噪和路噪却成了日常疲劳的主要来源。隔音好的 Model 2能减少长途驾驶后的颈肩疲劳和头痛风险，尤其对年长用户更友好。此外，音响系统在低音量时也更清晰，有助于延长喇叭寿命。最好的是，这些方案主要是优化材料和布局，总共只增加 1.5 到3公斤重量，几乎不影响实际续航，却能每天提升乘坐舒适度。Model 2如何让每个操作都变得更顺手？开车时，大家都有想调节温度或除雾的时刻，却不得不低头找小图标。在 Model 2里，这些操作变成像打字一样的肌肉记忆。常用操作只需300到500毫秒就能完成，比用触屏菜单减少 30% 到 40% 的视线离开道路时间。你无需低头，只要摸到熟悉的位置，车辆就会立刻响应，让长时间驾驶的体验更顺畅。
按键条被巧妙地集成在方向盘辐条上，手可以自然触及。每个按键都有独特的手感，温度键是长条凸起，风速键是圆形，除雾键是三角形凸点。为防止颠簸时误触，按键间距保持在12到16毫米，表面高度差为 0.8 到 1.2 毫米，即使不看也能对准。按键压力在 0.6 到 1.2 牛顿之间，行程为 0.3 到 0.6 毫米，按下去既有手感又不费力。所有按键逻辑一致，轻按调整1级，长按连续调整。双击可调用预设，比如70华氏度和风速2档。反馈也经过精确调教。Model 2采用20到40毫秒的短振动反馈和清晰的机械指点，让大脑能立即识别出操作成功。表面涂层摩擦系数在 0.5 到 0.7 之间，即使手出汗或戴薄手套也能准确操作。夜间背光亮度保持在1到3尼特，方便快速查看。白天亮度接近0，避免反光。按键组比边缘低1到2毫米，防止误触。同时有引导边缘，方便执行时手指滑入正确位置。这种布局让操作依赖肌肉记忆而非视觉，可减少 25% 到 35% 的误操作。时速65英里时，将每次目光停留时间从1秒缩短到约 0.4 到 0.6 秒，意味着分心时车辆行驶的距离减少了近1半。这让特斯拉 Model 2的驾驶者，尤其是45岁以上的，更加安心。当硬件布局在软件更新中保持一致时，反应速度会随着时间略有提升。因为手指会记住操作路径，体现出特斯拉 Model 2的真正主键区精神。如果这些低调的升级真的减少了维修，降低了车内噪音，保持表面易于清洁，并让控制操作更快捷，那么特斯拉 Model 2不仅仅是一张参数表，它更是一个更安静的日常座驾。我们已经展示了通风口、铰链、接口、密封条和主键区条带上的关键细节，这样你可以在展厅亲自检查。现在我想听听你的看法，哪项隐藏的升级对你来说最重要？更少的维修次数，更安静的高速驾驶，耐污材料，还是更快捷的一处式控制布局？